地球是我们共同的家园，让我们一起推动热爱大自然文化，为我们终身的志业。在生活中珍惜每滴水、每粒米、每份资源，在生命中疼惜每个人、每段情、每份缘分，以做一位尊重一切生命尊严的文明人为我们第一目标。让我们放下对待，多一份善待，在包容中理解，在慈爱中期待，化解纷争，停止伤害。肯定自己人本身的价值是无价的，时时信受奉行，终身不渝。让有忠、有孝、有仁、有义，幸福、快乐、欢喜成为新主流，最有价值的资产，最大的软实力。将世界一家的道德扩大成为全人类的共同道德，把小爱化成大爱，不再苟且偷安，沉浸在自己的小确幸里，让创造全人类的幸福成为人生的最高指南。第4届舞颂大自然，开创全人类新文化、新文明、新价值、新道德活动。台前幕后的所有家人，只有一个共同目的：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万里之遥始于一步，让我们从心开始，在拼经济的同时，也为全人类的生存之路拼出一条康庄大道，早日实现世界一家，一起建立幸福、快乐、欢喜、和谐的大自然家园。今天的节目在此圆满结束，祝福大家天天幸福。